엄마가 또 잡고 싶어. 뭐야? 아이 안녕자.有的是第二次呢，你知道吗？你现在三次呢，才看你两次，第二次价格是不是？自家付的反正。他妈的看人品吧，学坏了，我们自家的，把我们自家的，给根本上就根本不讲了。